凡为客之道，深则专，浅则散。去国越境而失者，绝地也；似达者，渠地也；入深者，重地也；入浅者，轻地也；被故前爱者，为地也；无所往者，死地也。是故散地，武将依其志；轻地，武将使之属；争地，武将趋其后；交地，武将紧其手；渠地，武将固其节；重地，武将计其时；匹地，武将尽其途；围地，武将塞其缺；死地，武将视之以不活。故兵之情，为则御，不得已则斗，过则从。